得很好，然后跟他的演讲有密切的关系，而且又很特别，对吧、啊？所以我也不是只会夸赞自己的，所以我要是一个，就是这个是一个就是不好的示范，对吧、啊？因为他可以讲的东西实在太多了，就是可能就是过了两年，就是很多人都用这个为题材去讲，所以可能因为就是讲完几个月，大家还会记得，就是有一点印象，可是之后就会忘记。所以比较好的是，就是我稍微讲一下这个，有听过的人可以举一下。哎，哦好，那我讲给其他人听，就是这个演讲是我们的前就是 Ivy 的下下届的社长，然后2008对，就是他的一个演讲，他是一个男生，然后他说他以前的个性是就是很害羞很内向这样。我那时候想说很笑欸，对，他讲的就很感人，就他说他小时候很害羞，然后话不多，所以他爸爸给他取一个绰号叫做 Hello Kitty Boy， 就是因为 Hello Kitty 是捂嘴猫，对啊，然后他就是个男孩这样子，所以但是他后来上大学后，他爸爸就有一天打电话给他，然后就说，儿子啊，就是我建议你可以去参加一个社团哦，然后结果他就来了。所以就是这个题目怎么样，就还不错，跟左边那个比起来，所以大家可以复述一遍刚刚提到的，有什么就是要有意义嘛，然后要揭露充分的资讯，吸引人，然后就是日后看到标题还可以回想到内容，是吧？其实就也不用太拘泥于它的形式，但是就是它标题其实是一个很好掌握的点。如果你写得好的话，大家就会想要听你要讲什么。好，然后再来就是讲稿内容啦，就是刚刚就有一次和 Ivy 就是有讲到一些，就是其实是讲稿内容的部分。然后我把这边就是也再切分的细一点，所以第一个是你第一次看稿的时候，就是要找一些基本错误，像是。有没有人可以举例，就是文法和句型有什么要注意的？太多了。Christine。文法，比如说，就是有时候用现在式，有时候用过去式的混搭。然后句型的话，比如说有些人吧，就是会讲，不是讲，就会讲 it happened， 却讲成 it is happened， 因为 happen 不是被动式。好。所以我要教一张。好，谢谢你。就是文法和句型，然后还有就是时态的话，是你有时候写故事，然后会不小心就是讲我现在，然后又讲到过去，所以但是自己在写的时候都觉得我写得很好啊，就是没什么问题这样，对，所以要帮他看。然后文法和句型其实要注意的是，它跟写作文是不太一样，你有些作文可以用的句型在演讲的时候不太适合用，因为你对大家讲的时候如果没有办法一下子让人家理解的话就不太好。像如果你用太多就是冠带之类的东西，然后把句子弄得很长很长，其实就不是很好，所以这个要注意。然后再来是刚刚 Christine 有讲的用字上，要尽量让观众能马上理解，所以怎样是不能马上理解的，比如说专业的智慧啊，就是你可能就要稍微用英文再解释一下。他刚刚在里面吗？在啊。太可怕了。然后就是常常有人会就是讲了一个专业名词以后就是用中文讲，其实不是很好，因为今天你用英文来演讲，就是你有能力用英文来沟通，所以如果你现在还用中文讲的话，就是可能就有一点点问题，因为你的听众就是不一定是懂中文的。然后用字的话，还有一些是比较文学上会用的字，比如说你讲 moreover 就有点太文学上，就是书写的时候比较会用，可是大家平常也会讲，不知道哎，还是不知道什么意思。好，都是像什么 hence 之类的，哦 furthermore 好像也还好哎。用写的比较常见，所以 hence 是比较少有讲的。用讲的用比较少，用讲的比较少。那你还有什么例子可以提回答？讲话还可以，像其实我现
自己超级多，我知道 Hans 以前播在哪个社团有被揪出来的。嗯，好，好，所以大家以后 Hans 就少用。这样。那如果等一下有想到，可以再跟大家分享。就我们先到下一个，就是结构啊，然后结构就，哈哈，就是好烂头呢。那有没有人可以讲一下看到这个，就是觉得他在讲什么？好，可以。那我可以讲到比较久吗？就是要有、就是没关系啊，你等一下还是可以帮忙回答，如果没有人回答的话。就是那个整个 speech 啊，就不可以是任何平淡，所以他那个转那个地方其实很重要，就是你一定要有一个就是很像以前 David 讲过，就是他觉得那个曲线是要像这样子，然后这样子，然后再这样子，就是你就是要精彩，然后再精彩，然后再精彩，就是要有个很高的点，然后让大家就是觉得哦，真的真的超赞这样。所以就是起承转合就是在讲，很大一部分就是在讲这个这样。谢谢。为什么大家要笑？什么笑？我还在讲。嗯，哎，安迪是第一个就是教完的，你可以多得一颗这样。就是我，请问一下，为什么你刚刚要笑？我实在，为什么？因为我实在开心了。我刚没有教。好，就是，其实就是他，就是像艾比讲的，你的演讲通常是就是这样虚无，然后就最后就是大家已经快要睡着了，对。现在大家还是要进入睡着的阶段吗？还没有。因为讲的话就没有礼物了，这样子。好，所以我现在要一个一个来讲，就是它并不是说你的形式上要有多工整，可是是有四个要注意的点。然后起的话就是，不管你用什么方式起头，要吸引人，能让人家想继续听下去。你要用问问题啊，互动，或是用什么卖关子，还是就是很夸张的肢体，但是要让这样人可以想继续听下去，所以这是起的部分。然后承接这很重要，就是你的每一段都要有互相有关联，而且每一段和题目都要有关联。对，那就是会建议大家要先向你的mentee定好题目和大纲，因为这样子他才知道他要写什么。然后定好题目的话，就是你在写的时候就会一直去想到你的题目，然后想要怎么铺陈，对。那通常有人就是没有先定题目的话，就是这样这样，就是第一段和第二段就是有关联嘛，然后第三段和前面有关联，然后第四段和第三段有关联，那倒数第二段和前面一段有关联，可是就是倒数第二段和第一段就已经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对。然后最后一段一定会就是跟第一段和前面有关联，为什么？因为你的 mentor 说，就是你要有前后呼应啊，就是不然的话稿子不要交上来，对，然后所以你就是写了一个 value 这样，对，但是这样是不好的。然后转就是在适时要穿插一些惊喜，不然大家会觉得很无趣。然后可能要有一个大的转折，是让大家对你的 point 印象最深刻的地方。然后和的部分是全文的摘要和意义，它这边意义就是等一下会讲到，就是其实你定好题目的时候，你就知道我今天要表达是什么，但是通常人都不讲。好，所以就是再强调一下，就是要先定题目和列大纲，然后是内容，内容有没有人觉得内容会有什么问题？有谁手上还有？还有蓝色的，快回答！内容，可能就是有没有所谓的内容，是指就是有没有呼应，或者是有没有，我不确定内容。反正就讲一两个就可以。啊，有没有呼应啊？然后有没有一致啊？有没有就是？我没有，就是够清楚，就是没有很 ambiguous 的部分，就是很很模糊的地方，就是尽量都是 clear， 就是清楚的，没有模棱两可的。你手上还有吗？啊，有，这口袋。